假动作劈掉往前，再扑杀，周天成赢了，小天又轻松晋级了。这是2022羽毛球世锦赛男单第二轮，由四号种子周天成对阵加拿大选手何书。在首轮比赛中，小天展现出了自己超强的控分能力，尽管丢掉一局，但决胜局却他持续发力，凭借着无解的进攻把对手打崩了。今天第二轮比赛，面对何书，小天依然赢得不费吹灰之力，一起来看看吧。也是潜力非常大的一名球员。刚才这球抹一下啊。周天成这打法就是非常耐心啊，反手直线的一个过渡，再来一个。开场后，小天就连续利用假动作制造了对方的失误。潇洒的劈对角，可惜出界了。目前双方爬回到同一起跑线。有时这次跳杀成功。小天又想利用战术性停顿骗对方，但这回何书反倒是出其不意了。基本上来说，这两名球员碰到一块的话，这多发还是比较多的啊。再往前，周天成是宁愿多过渡几。小天的进攻威胁确实太大了，人高马大的他跳杀起来，对方只能望球兴叹。何书虽然开局状态一般，但随着比赛的深入，也逐渐在进攻端找到感觉。不错的一点呢，就是他的调整能力很快，就是今年不管是开局啊，包括间歇回来，何书而言啊，就是还是不要过多的纠结，跟周天成再往前去进行一个较量和角逐，你宁愿把球挑起来，回到自己相对来说。周天成又是招牌式的假动作，把对手直接晃趴下了。推后场，再劈杀，一气呵成。今天这块场地上第六场啊，预计要到中午的时间。正手过一个对角，何书中后场的进攻水平还是不错的，但往前技术跟小田相比就比较差了。连续小田在往前连续的扑杀，太潇洒了。随着小天劈掉得手，他率先拿下手局。的一种方式，反倒是对他来说消耗比较大，一直在被动的做防守。怎么样去这个由守转攻？进入第二局，何书试图利用拉吊打乱周天成的节奏，但失误却没能把控好。Thank you.
过渡之后啊，要一个斜线，反手再挑起来。何叔现在也是想往两边来去调动一下，周天成的位置。这回合就可以看出小天的防守能力有多强了，往前球的比拼他也是不慌不忙。经验十足的老球员啊，就是今天说实话这个主动进攻的机会并不多。哇，何叔险些完成神来之笔，10-4，六分的领先。刚才这球明显是接内，但是周天成还是要试一试啊。何叔这个机会球都没能拿分，实在太可惜了。啊，这球。接外的这个概率还是比较高的。举办的地点呢是在日本的东京体育馆啊。这也是日本历史上首次举行这个世界羽毛球锦标赛。眼看比分被对手迫近，着急下班的周天成开启了猎杀模式。轻松的往前扑杀。精准的点杀啊，对，目前正在进行的是2022世界羽毛球锦标赛32强赛。何叔彻底被打懵了，以后时间好球啊。随着周天成往前扑杀再得手，他最后时刻轰出一波6-0，直接杀死了比赛。不得不说，这一场周天成赢得实在太轻松了，他的状态越来越出色，朝着男单冠军迈进。